日韩股市今天走跌，再来看到台股的部分，台股站上万点已经连续63天了。内外资法人一致认为，台股这个星期渴望打破1990年创下的连65天站上万点的记录。而白宫的人事纷扰，欧美股市上周五持续疲弱，台股今天继续在季线之下弱势徘徊，成交量相对低迷，买盘在尾盘进场点火，拉台指数由黑翻红，收盘小涨了5.06点，收在10326.39点。法人指出，国际政经环境不平静，市场居高思维意识提高，加权指数月线反压加重，需要快速的站回季线，才有利多头表态上攻。